有答案要记得跟我讲，谁的爱放在假日的市场，讨价还价拍卖着它的重量，穿着白色西装的姿尊要逃向何方，是男是女随便你要怎么想，只为他穿过一次的黑裙子，深深锁在记忆的墙，写好的月亮也要有黑裙子，还在风中舞动，黑指甲短头发，有些话不用讲，为爱呀爱呀爱，我就是这张明娟，这首歌要献给一个好朋友。嗯，对，献给他有这么好的成绩，然后其实也很替他开心，而且今天是他的日子，所以想祝他生日快乐。哦，是谁呢？张云晶，金姐好，金姐好，明娟加油！生日吗？谢谢。就刚好是今天啊，对，就今天吗？对对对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谢谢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谢谢金姐，谢谢谢谢明娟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张老师，欢迎阿金。因为我觉得这首歌真的很好听，为他穿过一次的黑裙子。谢谢。生日快乐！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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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我看一下张明娟的分数，43。可以出EP了。
我从一班撑到二班，撑到三班，但我真的非常开心，今天是靠自己的努力，然后得到出EP的机会，我还是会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，我要出EP了，记得要买。